超帅音效，要的拿去吧。我注意到你，你就危险了。多么碍眼！你的失误照亮了你的天真。他们雇我不是用来犯错的，还是当个死人比较好。沙漏小子，只有懦夫才会逃跑。你很邋遢，你的局限导致了你的衰亡。你就是通往结局的路。天哪，没人在乎你的愚蠢吗？真是穷乡僻壤。这个低能儿，你毫无策略的行动让我恶心。谈判破裂的时候，我就有工作了。你挡了我的路，该是收割的时候了。你本来就不合逻辑，不用大惊小怪。结果意味着一切。你很强，但我更强。你的枪是爸爸给你买的吗？暴力是了结的手